淺水灣，珠海城央半山別墅，依山傍海，首一繁華。項目背靠鳳凰山森林公園，推窗即係一線鳳凰山景，生態資源不可複製。項目0.97超低容積率，超寬洞間距帶來無可匹及嘅採光面，從視野到心理盡顯寬廣格局。有天有地，有庭院，有露台，獨立電梯入戶，全部都係標配。空中露台為生活實現進階，喺呢邊可感受觀星攬月嘅魅力，亦可享受陽光與清風嘅舒適。約6.2米挑高客廳，作為家庭生活嘅主場，闊綽通透嘅空間讓人豁然開朗，同時與餐廳無縫相連。流動空間明亮寬敞，主臥配備獨立衛浴、衣帽箱功能，臥室均帶超大飄窗，室外美景盡情收納。有天有地，淺水灣山莊係你不容錯過嘅山海終極別墅。